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阿是佛慧天，提罗灵山地，印证可三性，中原三清地，四川王土心，修缘挂性河，时时点心经，正开无彼土，新贵不寒离，人天中华庙，正道归上师，老庙水绕线，显化在普通，向极莲庄厨，我可就在中央，我看后天参绝对合同，小小归大地，同来弥勒居，思念不难记，今年去朝鲜，西来北相助，险下化成金，至心常持念，难不来亲，成佛勤礼拜，聪明智慧心，车人我说话，弼马良无声，降下通天桥，思念有神通，天道道下世，列仙下天宫，成风来对合，灵堂查得切，外地做比做，三千多救众生，面尊来救世，文波吉地神，金刚来红物，菩萨救众生，36万象，灵官跟随跟，弥勒成大道，向日得安宁，金母为将帅，弘法列显神通，得其廿字观，新罗七宝星，北方为水手，诸恶挂驾兵，万人向日路，玉皮化为田，灵王来坐道，上魂去定空，天兵护佛教，弥勒去成功，了得归家去，三阳弥勒尊，铁力驾下生，南夷阳归正宗，做下真言咒，东来大藏经，岔路上持念，不敢来近身，一边神通大，两边得超心，三边神鬼怕，车魔化为田，接来顺路径，真言归佛灵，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